提到春晚的钉子户，大家总会想到赵本山、宋丹丹、蔡明、陈佩斯、潘长江这几人，而今天要说的他也曾24次荣登春晚，而如今58岁的他早已鬓角斑白，尽显老态。他就是黄宏，90年首次登上了春晚舞台，搭档宋丹丹演绎了一出《超生游击队》，让亿万观众记住了这个海南岛的爹。黄宏自此走红，至今已过28年，相信计划生育仍是一代人心中的噩梦吧。这个小品也成为了经典中的战斗机之一。